管晴姐，没想到能在这儿遇见你，而且你竟然是总裁秘书。我也没想到，当初那个跟在我身边什么都不懂的小丫头，现在竟然成了大记者。对了，你认识盛总啊？认识啊，谁不认识他呀？盛世集团的总裁。不过就是人有点奇怪，老是问我一些莫名其妙的问题。他问你什么了？也没什么，就是一些不重要的问题。西西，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见到盛总了吗？盛总是什么人啊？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见到的。珊珊姐，听说你跟盛总关系很好，是不是能约到他的采访啊？当然可以啊！哇，珊珊姐好厉害啊，居然跟盛总是朋友。盛总已经同意后续由我来采访他了。不可能，一会儿还有工作，我先走啦。装什么装？盛总，这是食物中毒事件的公关方案。盛总，您之前不是从来不接受采访吗？怎么这一次？我是觉得这个记者经验不足，要不换个有经验的人。谢秘书，你今天很闲啊。对不起，盛总，是我多嘴了。帮我查个人，海城电视台记者江西。江西，江西，你来演播室干什么？你一个刚入行的小记者，毛毛躁躁的，要是碰坏了里面的设备，你赔得起吗？是有个同事让我去帮忙的，而且我很小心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们演播室的人能力都不行呗，要让您江大记者屈尊。不是的，我别以为你能采访到盛嘉年，就不把别人放在眼里。盛总，根据我们的调查，江西的确是盐城人。不过我发现一个很巧的事，谢秘书与江西是邻居。诺诺，我下班了，你到了吗？盛江来，他来这儿干嘛？江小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要。那这个你也不要了？海城电视台，江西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做我女朋友。没关系，反正我是不会放弃的。